我已经要求国安会跟国防部针对这次的义务恢复一年的方案进行以下的调整跟强化的作业。一期恢复一年正式拍板定案，义务役薪资也大幅提升，包含保险跟膳食费，二兵的月薪就高达26000元，而且国防兵力的分工更为明确。我们必须打造以义务役为主的常备的守备部队，主战部队担纲陆海空领土防卫，而义务役则是担任守备部队，负责国土防卫以及重要设施的防护，还有协助民防。另外则还有民防系统跟后备部队，但战力要坚强，训练内容也得更扎实。将参考美国等先进国家的训练的方式，引进各国现代化的训练模组，传统的刺枪术训练将进阶调整为近战格斗训练，并且依政府的需求要增加刺针飞弹、标枪飞弹、红准火箭弹、无人机等新式武器的训练，以符合现代作战的需求。要学扛飞弹、操控无人机，打靶数量还要超过800发子弹。而一年兵役的训练阶段区分几个部分，像是入伍训共计8周、驻地训练18周、专精训练7周、基地训练13周、最后的联合演训6周，一步一步培养一个合格的战斗兵。但又当一年兵，不少役男哀嚎牺牲出社会的工作年资，当一年的廉价劳工，这样的印象也要彻底修正。我们将推动修法，让未来一年义务役役男的年资也可以与劳退制度衔接，并且由国防部负担雇主提拨的责任，让大家无缝接轨，同时累积职涯的退休所得。也已将修法由政府当雇主帮役男提拨劳退金，甚至还会跟大学讨论如何在就学时期让男性弹性服完兵役，花了2年时间彻底改革兵役制度，让当兵不只是义务，更要能保家卫国。环宇新闻蔡宇智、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一到周六晚间9点，带您走进全世界。